最近很火的年夜饭花开富贵做法，楼下饭店98一份，逢年过节做上一道，招待客人特有面子。首先把金针菇去掉根部，像我这样横着切几刀，竖着切几刀，整齐的摆入盘中。重点来了，准备一根胡萝卜切片。有的人喜欢默默的看视频，但也会双击给个红心鼓励一下，这样的人最善良可爱了。这个视频你就帮我点个红心鼓励鼓励吧，非常感谢。火腿肠也切成片，像我这样摆一个花开富贵的造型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大厨根据酒店比例调配好的蒜蓉酱，有辣和不辣的两种口味，用它来做各种蒜蓉海鲜、蒜蓉生蚝、茄子，味道都很不错。水开上气，大火蒸8分钟，出锅淋上一圈薄盐生抽，撒上一把葱花、小米辣，热油呛香即可。这样做的花开富贵，好吃又好看，肯定是餐桌上最先光盘的一道菜。